其实我那天喝的是酒啊。那你这想要孩子还……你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啊？男孩吧，男孩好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小初在做什么呀？在做早饭呀。做早饭啊？做了这么多啊？爸爸，你吃。爸爸尝尝。真好吃，小初真厉害。小初做了这么多份早餐啊？这是妈妈的，这个是姥姥的，这是姥爷的，这是舅舅的，这是舅妈的，这个是给奶奶的吧？这个是傅家明的。做好啦，做好啦。小初啊，妈妈经常带你见傅家明吗？他是我的好朋友。等我回去了，我要把这个送给傅家明。小初啊，以后不回北京了，在上海跟爸爸一起住，好不好？为什么呢？那我就见不到妈妈，还有姥姥、姥爷、舅舅、舅妈、喜妮儿、春春、轩轩、傅家明。小初，妈妈有傅家明陪着，姥姥有姥爷陪着，舅舅有舅妈陪着，他们都有人陪。可是你不在的时候，没有人陪爸爸。在爸爸心里，小初是最重要的。你比任何人、任何事都重要。爸爸每一分每一秒都想陪在你身边，让你开心。你不在的时候，爸爸一个人很想你。小初，你跟爸爸一起住吧。爸爸家比姥姥家又大，爸爸还会给你买好多好多玩具。再说我喜欢弹钢琴，爸爸就给你买一台。
再找一个钢琴老师，好不好？小初，爸爸只有你了。爸爸，我哭。别挡着，看什么呢？没看什么呢。哎，乐乐，乐乐，还记得黄叔叔吗？叔叔好。乐乐，你几岁了？5岁。你长这么高，也不像5岁啊，是不是？其实你是6岁，你记错了。我就是5岁。乐乐，回去了。振华，回来看你爸妈啊，我是看见乐乐了，跟他打个招呼。这孩子比较内向。哎，我小时候也内向。哎，不都说儿子长得像妈妈？你眼睛那么大，他这单眼皮是随他爸呀？我没有吧？我们该回家了，走了，乐乐，回见。叔叔再见。喂，小初在你那儿怎么样？听话吗？很乖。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去机场接。你把北京的幼儿园退了吧，我在这边给他找个好的。为什么？以后他就跟我住在上海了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？黄一梅，我有没有警告过你，不许傅家明再接触我女儿？你有听我的话吗？你说的什么道理都没有，我为什么要听？他现在满脑子都是傅家明，干什么都想着傅家明，在他心里面，傅家明甚至比我这个亲爹还重要。这都你教的吗？你别那么小心眼儿行不行啊？小孩不都是谁不在就想谁吗？他在北京的时候也老说想你啊。你不用跟我说这些。我认为你教不好他，那就我来教。以后小初跟着我了。方贤文，我跟你说，你别闹了啊！小初的抚养权在我手里，你不能私自决定把她留在上海。我怎么就不行了？那是我闺女。白叔啊，您忙着呢吗？小黄啊，我没什么事儿，怎么了？啊，您是我的大股东，我这不是时不时的得跟您汇报汇报工作吗？哎呀，我对你放心的啊，日常工作不用汇报。再说了，不是有财务帮我盯着呢吗？
哎，对了，白叔，那个小何回来了。是啊，他今年回来了，又回学校了。怎么？你们俩见过面了？啊，在院里碰见了。啊，挺好，挺好。我看孩子都挺大了，那个，他先生是做什么的呀？哎呦，这个啊，以后你们俩自己见面的时候聊呗。啊，行，那白叔，那没事了。那个哪天我去看你啊？那我先挂了。再见啊。我们自己聊。玫瑰啊，怎么了？哥，方新文给我打电话了，他让我把小初的北京幼儿园退了，不让他回来了。什么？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回家路上。等我，马上到。还没联系上啊？电话不接，东西也找不到。什么人啊，把孩子骗到上海去？这不算骗了吧？这算绑架了吧？咱报警吧！啊！不行，我跟你说，我得去一趟。爸妈那边你先别说好吗？不管怎么样，想办法混2天。别！玫瑰，还是我去吧。生孩子我不会，抢孩子我也不会嘛。傅家明现在这样，你走不开呀。小初是我女儿啊。那你俩万一这闹崩了，这怎么办啊？让孩子怎么想？选妈还是选爸？我管得了那么多吗？放什么人你还不理解吗？他现在扣着小初，就是想像当初扣着我那样控制他。不行，我得去。玫瑰，冷静。爸常说，很多历史事件都是源于一时冲动。你想想，姓方的他扣着太初什么意思？他不就想让你去上海吗？他想当面激怒你，那真撕破脸皮了就没退路了。啊！当局者迷，你这事就交给我了啊！赶紧把他地址发给我，我现在就去。有什么问题我给你打电话啊！你踏踏实实的，我走了。方总好。方总，那个人他又来了。方总来了。昨天跑得够快的，这一看，平时亏心事没少干啊，逃窜业务很熟练嘛。对了，你这儿员工都不错，对你忠心耿耿，没有一个人告诉我你现在住在什么地方。冲这，你得给人涨工资，啊，要不当老板别在这儿跟我废话。让黄梅过来，重新跟我谈孩子的抚养权。玫瑰现在把这事儿全交给我负责了。你要是一直不让我见孩子呢，我就得在这儿一直耗着。反正我带着电脑呢，我大不了我就异地办公呗。我。哎，你昨天你帮我做的咖啡吧，好喝，再帮我做一杯。请。哎呀，接着办公，回头让你们老板给你涨工资啊！见着了，啊，聊得挺好。他说他考虑考虑，我估计几天吧，几天我就能把太初带回来。啊，周儿，你不用担心，你就好好照顾家。把这个游戏的引擎部分给调整一下，哎，好的，细化一下。啊，好，对，哎，好的。哎，客户，哎，行，好。
方总，趁着大家都在，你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你是怎么把我外甥女儿骗到上海来的？方总，今天有客户要参观咱们的机房和运营办公室，这个人要是一直都在的话，叫了。说说啊。信不信我报警啊？报警？好啊，我也想报警啊。我外甥女儿失踪了，我有证据证明是你把她绑架了。这大老板要是进去了，这公司还开得下去吗？那是我闺女，住在我家天经地义。我最后跟你说一遍，让他妈来找我。方星儿，当初离婚的时候，是你妈说女孩不值钱，还催着你把我妹太初送回北京。你们家既然这么重男轻女，你非把太初抢回来干嘛呢？我没有抢，而且你妈当时说的，说离了婚分分钟找人给你生儿子，怎么还没生出来啊？不会你身体有问题吧？那赶紧找个男科看看啊！别吧！警察同志啊，我被人打了，而且这人还绑架儿童。你怎么来了？还请来救兵了。方秀文，你等一下，我看看。我没事。你们俩车上等我，在这儿待着。对，你要跟我说什么？我还是那句话，黄一梅不来，你们家来多少人都没用。刚才警察也说了，我是父亲，我带孩子回家不违法，这叫家庭纠纷。是，我承认，离婚那年是我创业压力最大的时候。是，我顾不上孩子，可我现在能给到小初的条件比黄一梅强太多了，小初就应该跟着我。麻烦你转告黄一梅，我已经找好律师了，关于孩子的抚养权，需要重新商量一下。你爱方太初吗？当然。在物质上，你的确可以给他更多，但你又有多少时间能陪他呢？妈会搬到上海来。他从出生就几乎没有见过奶奶，对他来说，奶奶就像陌生人一样。而且奶奶对他的态度，你自己心里也清楚。你真觉得这样合适吗？把他抢到自己身边，再把他扔给一个他不熟悉也不喜欢他的人来照顾他。见不着自己家人朋友，也见不到自己同龄人的小伙伴，他真的会快乐吗？方秀，你这不是爱他呀，你这是在控制他，就像当年你控制黄一梅一样。你希望你在他们心目中的地位是非常重要的、至高无上的，甚至是唯一的，但是这可能吗？现实吗？黄一梅是个有自己主见的成年人，她醒悟了，摆脱了你的控制。你现在又把这控制欲转嫁到你女儿身上，她才5岁呀，你就逼着她在爸爸妈妈当中做选择，你觉得她会怎么想？等到她长大了，有自己思想了，到那时候，你认为她会感谢你把她从她妈妈身边抢走吗？真的，方新文。你好好想想什么是爱吧。你要是真的爱你女儿，到底应该怎么做？走。
您要的冰桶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你说你非得惹恼他干什么？挨这2拳有必要吗？有必要啊！明天一早我就去验伤，我要能定上轻伤，他就得被刑拘，能判他个1年半载的。看我这点伤，我估计也就够个轻微伤，那也能治安拘留他几天。他被拘留了，小初不就回来了？还会用苦肉计呢。哎，你替你自己外甥女考虑过吗？父母反目了，对孩子一点影响都没有啊。他如果真想要争抚养权，咱们该做的是替玫瑰找一靠谱点的律师，咨询清楚，做好诉讼的准备。那最后要去见方新文的还是玫瑰自己啊，他俩才是小初的父母。你说的有道理，是我冲动了。反正方新文呢，我跟他聊了，能不能听明白我也不知道，但我能肯定的一点呢，他肯定是爱孩子的，就看他能不能想明白什么样的生活对孩子好吧。他最好想明白，想不明白我还给他来硬的。但其实呢，我也能理解他，尽管现在事业成功了，但是还是缺少一个感情的慰藉。他是想对孩子好的，就是方法用错了。也是，你这2家人就这么一个后代，可不都跟宝贝似的。那要我俩要个孩子呢？你也想要孩子？还有谁想要？我呀，我也想要啊。这话不2年前就说过吗？就没下文了。你真想要孩子？我去洗澡。贾雨峰对你上次给他那幅作品湿度10%做的音乐特别的满意，尤其是喜欢水下的那一部分。这一次又给咱们拿了一幅新的作品一起参展，就是这幅。你看看对这幅作品你有什么灵感啊？感觉还可以。喂，好，知道了。我得去趟上海。怎么了？你的律师没跟着一起来啊？你哥他不是帮你找好律师了？老方，这么多年了，何必呢？你私自扣小初在上海的事情，我不认同，但是我也能理解。你也在用自己的方式保护孩子嘛。我们虽然在教育理念上面有分歧，但是初心是好的。我也希望你能理解我。都在忙着谈恋爱呢，你根本就顾不上孩子。那你去问问小初，我有没有忽略他一次？有没有一次让他觉得他受冷落？但我还是挺谢谢你这段时间一直尽心尽力的照顾小初的。咱们2个都是第一次为人父母，摸着石头过河，遇到了意见有分歧的地方，应该是商量着来，互相指责，对孩子有什么好处呢？最后受伤的不还是孩子吗？小初那么小，就奔波在2个城市之间，没法同时见到爸爸妈妈，这个局面是我们俩一手造成的。想要弥补小初，也得咱俩一起解决啊。你想怎么解决啊？
我愿意重新跟你商量抚养权的问题，只要是为了孩子好，什么条件都可以谈。我相信以我们的能力，肯定能商量出一个切实可行的方法。如果你不放心，你也可以找律师来一起谈。那你的律师呢？我不需要律师。我还以为这一次跟你见面会是一场硬仗。我的确想过，冲到上海来，不顾一切把孩子抢走。但后来冷静下来想想，善意比敌意更能解决问题。我们一起经历过那么多，虽然我们的婚姻结局并不完美，但是我们有一个这么可爱的女儿，就证明一切都是值得的。我能见见她吗？我很想她。他也很想你。你脸色看起来不太好，是不是最近太累了？还好。他怎么样了？不太好。我是不是给你添了很多麻烦？老方，我们之间不存在这些的。这是给我做的啊，谢谢。还有什么好吃的？哦，都给我了。那你吃什么？我做别的饭。首先，小猪，妈妈，你怎么来啦？哎呀，妈妈想你了，进来看你了。小雨，谢谢你啊。没事，不客气。那方总，我就先走了。真好看，我们越来越漂亮了哦。妈妈，看爸爸给我买的新裙子，看，真好看。哎，想不想妈妈？想。爸爸还说牛奶有营养，只要我每天都喝，就奖励我很多很多的玩具。啊，你看爸爸对你这么好，你要多关心关心爸爸，是不是？你陪爸爸多住一段时间好不好？妈妈给你个任务，每天监督爸爸按时吃饭，按时睡觉，不能熬夜，晚上陪爸爸出去散散步什么的，行不行？能不能做到？那勾勾。哎呀，小猪真棒。你真棒。什么呀？我去查了激素6项，还有 AMH， 按我的年龄来说，基本没有问题。我还不是让你才去查呢，咱俩又没事呢。我明白了，你又把这事儿当项目做了，风险评估列计划表，咱们是不是还得做个预算啊？你明天有空也去查一下，要是没有问题，下个月我们就可以开始了。我不可能有问题，我这这么自信呢？不是。枸杞嘛，我枸杞都吃了好几斤了，早就蓄势待发了。咱也别下个月了，今天就试试。哎呀，不行，你过2天才到排卵期。不差这2天。哎呀，你别闹，你别闹，憋一下，憋质量好。别动啊，冷静以后才准见。
吓死我了！北京有个姚大夫，是咱们国内最顶尖的心脏科专家，他的号特别难约。我已经托这个朋友帮你们联系好了。你回去以后啊，打这个电话，他会帮你安排好一切，定好时间，你们只管到医院找姚大夫就行了。我听说啊，这个姚大夫啊，下周要到国外交流，只有这周有空，你尽快跟他联系吧，带你男朋友去看看。你为什么帮他？我帮他，不就是帮你？帮你，不就是帮我闺女？既然我有这个人脉资源，干嘛不用？没想到，没想到我这么仗义，是吧？说真的，我挺抱歉的，老是给你找麻烦。这一次啊，就算是将功补过。谢谢你啊。建明，哎，回来了。有件事要跟你商量。5月8号，那年是9月、10月，应该是6月份啊，没对上。对呀，也有可能是早产啊。这不相当于没回答我吗？多弄啥呢？有事啊？没事啊。跟那位大夫约了明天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替我谢谢你的朋友。我这病跟了我一辈子了，而且每个大夫说的都差不多。姚大夫是国内最好的心脏科医生，或许他有办法彻底治好。你希望我去吗？
你说过想像正常人那样生活，做我正常的男朋友，所以这是个机会。我明白了，我会去的。你看跟我长得像不像啊？你看眼睛，单眼皮小眼睛，那嘴，嘴长得像白小河，是不是？鼻子也像白小河，这不是我俩的基因吗？你做个这个字，但人家也没说啥，你怎么知道是你的呢？他是什么也没说，但为什么每次问孩子爸爸的事儿，他都支支吾吾的？啊，你不觉得不对劲吗？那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可能一点儿都记不住呢？哎，你说有没有可能啊？就是他在你酒里就搞了点小伎俩。他是学化学的。不能！这孩子要真是你的，你打算怎么办呢？这样，那就先做一套详细的检查，等结果出来之后呢，我和团队再研究治疗方案，好吗？谢谢你。好。这是你们提供的上次手术复查 CT 影片，这个是这次的，2张一对比就能清楚地看出来，左心室的破损很严重，而且上次手术的部位也出现了粘连。目前的情况是不能满足手术条件了。您的意思是不能手术？成功的概率非常低，我不建议。我想国内的医生应该也没有人敢给他手术，国外的设备和技术恐怕也无法保证。那怎么治疗啊？治疗已经没什么意义，你们还是做好心理准备吧。大夫，还有多长时间？不容乐观。半年。没这么理想啊。3个月。随时
家属现在能做的，就是尽量不给他留下遗憾。佳明，我回来了。佳明，佳明，你回来了。见过姚大夫了。那就算是终审宣判了。肚子好饿，帮我做点吃的吧。我不会做吃的。没事，你随便做都好。这把是限量版的，老罗一直惦记着，求我卖给他，我让他想都别想。你说，如果我突然把这送给他，他会不会觉得我在诈骗？钢琴陪了我差不多一辈子。小时候没法像其他孩子一样疯跑，我母亲省吃俭用替我买了这个，
我有点事做，其他的都是3宫6院，只有她才是正宫娘娘，托付给谁都不放心。叶佳敏呗，不给她，也不给你。怕我睹物思人啊？不会的。也许你现在觉得这些东西很重要，但总有一天，你要忘了，你要往前走。我不会。不是你不会，是你必须这么做。未来，你还会谈很多次恋爱，还会遇到很多人，也许你还有可能再结婚。让他就会长大，要陪着他长大。等他长大以后，你们会一起吃好多次的麻辣火锅。哎，他第一次喝酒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告诉他，女孩子喝醉了在外头很危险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好想看到方太初长大以后反驳你的样子。万一她是一个叛逆少女，你可有的受了。别说了好吗？不想听你这。同样是病人，我真羡慕那些得癌症的，至少他们可以慢慢死掉。他们有一个倒计时，在这个倒计时里，他们是安全的，可以做任何自己想做的事情。他们可以列一份医院清单，可以上天下地，跳伞潜水，做任何我这颗心脏做不到的事情。我呢？我连个倒计时都没有。也许这一秒就是我最后一秒。也许我看你这一眼就是最后一眼。
喂，小何啊，那个，忙着呢吗？啊，我在实验室呢。那我打电话不打扰你吧？没关系。你有事儿吗？啊，那个，我是想问你，那个有空一起吃个饭啊？你结婚了吧？啊，我是结婚了。那你请我吃饭，你爱人知道吗？我这是。其实我就是想问问你儿子乐乐。他乐乐是我在深圳工作的时候领养的。本来呢，我是想等孩子18岁之后再告诉他，毕竟他现在还太小，所以当着他的面，我不好说什么。嗨，哎呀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当着孩子面问东问西的。你怎么会觉得是你的呢？我们俩没可能。哎，是不可能。但你不觉得他跟我长得太像了吗？尤其是眼睛都是单眼皮儿，我估计我自己生个孩子都没有那么像。确实，这孩子刚抱回来的时候才1岁，看着瘦瘦小小的，我也没想到他长大了能长成这样。而且后来我还想起来那次在你们家还喝了酒，所以我就越想越觉得不对劲。做鱼那次吗？啊，那天你确实是喝多了，在沙发上睡着了，你还哭了。我还哭了。你一边哭，一边叫着苏苏。这还哭了，这太丢人了。哎，那就我没干什么对不起你的事儿就行。哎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喂，哎，高生啊，他们陷害你爸，张嘴就要30万，说要不给呀，就要告他，就要让他坐牢。他要干嘛了？说他猥亵一个6岁的小丫头。你说这孩子的话，这怎么能信呢？一定是他们家大人教唆的。高生，你得想想办法呀，咱们家哪有这么多钱呢？他们污蔑我，我没有。你爸，他真的是被冤枉的。他现在年纪大了，他不做那些事儿了。怎么了，苏苏？啊，出什么事儿了？那个畜生还在祸害人。别打了，他不会帮我的。他不管谁管呢？咱们家哪有这么多钱？你这个老不死的！我
嫁给你就没过过一天好的日子，你连个孩子你都不放过，你怎么那么死变态呀你？这下好了，人家让咱们赔，让咱们倾家荡产，你说这怎么办呢？我要跟你离婚，你去坐牢吧你！你被枪毙了才好的你！饭做好了，吃一口啊。别讲那么多了。我当时要是报警就好了。你那时候还是个孩子，现在都已经过了追诉期，就算有人证物证，也没有用了。我得回一趟老家。干什么？我要出钱帮那女孩告他。我陪你一块儿回去。我一个人就行。你以前每次都是一个人回去，什么事儿都是自己搞定。现在不一样了，你有老公了，我不会让你一个人面对这一切。能不能帮上忙我不知道，起码我能陪着你。这你姐夫小杰。哎，小杰你好，坐。哎，姐夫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那小女孩你认识吗？就住在家对面那条街，他经常逗她玩，有的时候他还给她买零食。那天那家人回去的很早，正好就碰到他把她抱在腿上，手还伸到……我知道了。他这么干可能也不是第一次。发生多长时间了？上周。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他们没有报警吗？他们说要30万的赔偿，不然就让他坐牢。妈把首饰都卖了。收了钱就不追究他了？他们就担心那孩子的声誉，毕竟还小。有那家人电话吗？小杰，交女朋友了？没谈过。你年纪不小了吧？我不可能把女孩带回家，带到那个人面前。姐，那天我看到了，当时我就趴在地上，什么都看到了，全过去了。但是那个毕竟是我亲爸呀，我太懦弱了，姐。对不起。
我知道我说什么都没用了，已经晚了，我没有帮到你，还害了别人。我要是能早点。没事啊，没有错，是他的错，是他有罪啊！不哭了，不哭了，不哭了。我想自己进去，这事儿我得自己解决。注意安全，有事儿给我打电话，我就上来。去吧。孩子现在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能怎么样？我女儿现在天天做噩梦，害怕出门，都不敢去上学了。那她做的事儿，你们有证据吗？证据？那天在场的人全都看见了，你爸简直就不是个东西。是继父，甭管亲的厚的，这事儿你都跑不掉。还有我们俩的误工费，也全都你们来出。现在孩子可能需要心理疏导，我可以帮他请心理医生，钱我来付。怎么着？你想花点小钱就把我们打发了？我已经说过了，至少30万。我想知道，事情都已经发生1周了，你们为什么不报警？你们家宁愿让他坐牢，也不愿意出钱。我咨询过律师了，像这种案件，即使进入公诉期，受害人也有权提出经济赔偿。你是想让我们告他？你们不想吗？不想让那畜生绳之以法吗？想啊！想什么想？你告了他，不就传出去了吗？这要是搁别人嘴里，不一定说出什么花样来。孩子还那么小，这以后让他怎么做人呀？我们现在就想拿钱，然后赶紧搬走，离那个混蛋越远越好。那不就是逃跑吗？你们为什么要逃？明明做错事的人是他，这样你让你们女儿怎么想？她会不会觉得这件事情就是她做错了？她会不会怪自己因为穿了漂亮衣服，因为没有喊出来，怪自己没有跑开，甚至怪自己是个女孩？等到将来，再一点点封闭自己的内心，远离朋友，远离人群，拒绝所有想要亲近他的人，到时候他就再也感受不到这个世间的善意了。你们女儿不是第一个受害者，我小时候就被那个畜生。真的，如果我母亲当时选择了报警，那就不会发生这件事儿。如果她当时跟我说我没有错，她爱我，她会保护我，我也不至于到现在我都活在阴影里。
哎，等一下，如果我们报了案，真的还能拿到赔偿吗？当然。那要是他判了刑，赔偿金额跟最终的量刑没有关系。他们说没那么多钱。如果你愿意相信我，做出最终有利于孩子的最好的选择的话，我会帮他们支付赔偿金。我明白你想落袋为安，但是我没有办法现在就把钱给你，因为就等于是教唆你去告他，这样是违法的。我明白了。我希望你可以把这笔钱用在给孩子的心理治疗上。那肯定的，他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我肯定是希望他好。吃饭了吗？你爸被他们带走了。罪有应得。他是被诬陷的呀，小孩子的话怎么能信呢？他只是给那个小女孩吃了一块糖，怎么就成耍流氓了呢？那孩子才6岁，正反面都分不清楚。你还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？你这一辈子都在当他的帮凶，他做的所有事情，你都有功劳，所以你应该知道会有今天。警察已经立案了，除了那个小姑娘的证词，还有人证、物证。这次他跑不掉了。什么人证？猥亵幼女最多就判3年，但如果是多人、多次持续犯案，我把当年他强奸我的事儿告诉警察了，虽然已经过了追诉期，他没有办法单独立案，但是作为这个案的佐证，可以证明他是惯犯。你怎么可以落井下石啊？我这一辈子就在等这一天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不想卖掉这个房子吗？我就是希望能够有一天，我可以站在这儿，亲手指出他犯的罪。那天晚上我就那么拼了命的喊你，我喊救命，你没出现。小杰看到了，他就在那个排风口的下面，他全看到了。这一次，你们控制不了他了。小琪，不可能。那是他亲爹。这会儿，小杰应该跟警察快要谈完了。接着说。
我睡到一半被吵醒了，听见我姐在厕所里哭，还喊救命，我就跑过去，发现厕所的门锁了，推不开，我就趴到地上，从换气孔里面看到。有了我俩的证词，警察会去排查他接触过的所有未成年。一旦找到了新的受害者，那量刑就会增加。按他的年龄，应该会死在监狱吧？你们怎么这么对我呀？我今后可怎么办呢？他不过只是个魔鬼，而你是我血液里的病毒，杀不死，又好不了，就这么折磨着我。这就是你应得的下场了。这个房子呢，我不会再回来了，我也不会再管你叫妈。当然，你可以住下去，每个月我也会给你打钱。但是，你不要再控制小杰了。不管小杰他想去哪儿，他要做什么，你都不要干涉他，否则我会让你一个人孤独终老。给你画展做的音乐快要好了，可是我觉得还差点东西。差什么？想录一些山顶上的风声，合在结尾。山顶上的风声和别的地方不一样吗？我听过草丛上的风声，湖面上的风声，还有骑摩托时从耳边呼啸的风声，那些都是不一样的。可是我没有爬过山，所以我没有听过山顶上的风声。你没爬过山？医生说呢，爬山这项运动耗氧量大，对心肺功能的要求很高，所以如果我爬山的话，可能对心脏会造成负荷。如果严重的话，还有可能会猝死。我还记得小时候学校春游的时候要去爬山，从来都没有参加过。我爸妈和我说，等我病好，要带我去爬山。结果这一等，就是一辈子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他们是在骗我。
他们知道我这辈子都没有机会爬山了。我现在就搬去单位宿舍呢，等攒些钱，我就租个房。挺好的，一步步来吧。我说要搬出去的时候，他竟然没拦我。不用管他怎么想，现在最重要的是你得过上自己的生活。姐，谢谢你。怎么样，案子有进展吗？还在排查，说是已经找到了新的受害人。估计能判多少年？多人多起，情节严重的话，15年以上吧。来，吃水果。小梅姐啊，这座山我爬着挺费劲儿的，我哥能受得了吗？这个坡感觉相对已经算平缓的了，所以说节奏啊和路线什么都特别重要，还要想到一切的可能性，都要有预案。可是，我还是觉得这么做挺冒险的。哎，终点啊，我们是改变不了的。但是去终点的路上，我不想让他有遗憾。可是小梅姐，真的有必要为了我哥一个执念，这么大费周章吗？现在已经不只是他的执念了，是我的执念。我如果不陪他爬完这一次山，我让他带着遗憾走，我会后悔一辈子。如果是我，也想看看没看过的风景吧。哎，这不行，这速度太快了，心率波动太大了，不行不行。要是再慢的话，这一天都爬不到山顶了。那分几天爬呗。走，往哪条路？这条。这边。反正大概就是这样，咱们不追求速度啊，要控制心率，量力而行。要是有任何不舒服的地方，你就要马上说，要停下来，知道了吗？我负责背水和食物，还有其他东西，你自己就带好药、运动手表就行了。好。你脚是42码，试试这个。行吗？可以。是这个。你这真全啊！挺合。哦。还有这个登山拐杖，你挑一个，上面有刻度，可以按照身高调节。这个吧，试试啊。挺好的，怎么样？帅吧？帅。谢谢你啊。你会不会觉得做这一切其实没有任何意义？意义都是相对的。
漂亮。还行吗？可以。长那么大，第一次爬山呢。呵，我们都爬这么高了。得了吧你，还没你们家楼层高呢。说真的，比我想象中容易啊。歇会儿吧。好啊。啊，可以啊。可以，小喘。这儿可以坐一下，我收点其他的声音。来，你歇会儿吧。这山顶的风声真的和平地的不一样，不上来还真不知道。来一口。没关系，做纪念嘛。放这边，放这边。开了吗？开了，开了，马上就熟了。哎，来了！欢迎大哥大嫂莅临登山大本营。你们怎么在这儿？就以咱们这个速度，一天肯定上不去啊！在这露营，明天继续。快进来坐啊！快进来吧。快歇会儿。这，哎，给我，这还不错吧？这都你们布置的。这些都是小梅姐安排的，她准备了好久，我们才能在这儿过夜的。没事，哎，你看，还有水果。哎，吃个汉堡，给。哦，这还有葡萄，太惊喜了。这面也刚开，喝点水。你也不告诉我啊？舒服。哎，流星哪儿呢？没了。骗人！自己没看见。哎，你们相信有外星人吗？不可能，没发现现在哪个星球能孕育生命。你们说啊？宇宙这么大，能孕育生命的星球也没几个吧？啊，对，我们是多么幸运啊！能生活在这个有空气、有水、有阳光的地球上，而且又是活在它最稳定的时候。也许他们跟我们人类不一样，不需要水和空气呢。也许他们不是碳基生物，他们吃点泥巴、晒点太阳就能活了。你说，要是咱们也能进化成那样，是不是就能移居到别的星球去了？哎呀，那到时候啊，我哥可就要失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声音啊是通过空气振动传播，没有空气就没有声音，你更别提我哥做什么音乐了，没有音乐。就你懂得多，你可真会破坏气氛。不是，咪咪呀，你是怎么看上这个书呆子的啊？一点情趣都没有。我说的是事实，真的。不是说，他真是通过这。乔弟不是说了吗？吃葡萄。有件事情，我想和你们说一下。我登记了遗体捐献。你说什么？我做了遗体捐献的登记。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为什么不跟我商量一下啊？身体是我自己的呀。这身体是爸妈给的，他们要是在的话，他们也不会同意的。佳敏，你先别激动，你先听我说。
我觉得呢，人活着的时候，好好在一起就好了。至于死了怎么处理，那并不重要。我也希望我走了以后，我的身体还有点作用，而且我也希望以后你们想起我，是我活着的时候的样子，而不是烧完了一把灰而已。不行，我不同意，绝对不行。那要是以后我想你的话，我连个看你的地方都没有。你去大象找我啊，你就当做我还在那演出啊，对吧？你跟咪咪不是在那结婚的吗？小刘姐，你劝劝大哥。早点休息吧，明天还要爬山。你这么想？你已经决定了？我相信你能理解我，我也相信你能帮我说服佳明。佳敏、咪咪，麻烦你们了啊！你们放心吧，我们来收拾就行。你们注意安全啊！佳敏，佳敏，走了，走了，拜拜，哥。拜拜。拜拜。注意安全啊！
那先慢。加油，还有1个小时就到了。你看，别晒我了呢。这怎么突然下雨了呢？我查了天气预报的呀。天有不测风云吧？这雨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停。再不停的话，今天就赶不到山顶了。那就别上去了呗。你开玩笑嘛！我做了这么长时间的努力，做了这么多计划，看了那么多山，眼看着马上就到了。已经做的够多了。不够，马上就要到山顶了，就差那么一点点。这次要是不去的话，以后就没机会了。就这意思。你为什么一定要上山？因为我答应过你啊，要带你受山顶的风声嘛。你答应的是你自己，你没说过一定要录啊。录不到也没关系啊，一点遗憾而已。我不想让你留下遗憾。那我的遗憾还多着呢，那又怎么样？人死了以后，所有的遗憾都清零了，明白吗？你能不能不要老说这个字？你现在不还没死吗？知道什么是无常吗？这场雨就是无常。无论你做了多足的功课，做了多好的准备，我们还是上不了山顶。不是所有的事情都按照你的意愿去走。你改变不了，就只能接受。我不接受，我不同意，我不允许。你冷静点！我忍不了。你冷静点好吗？听我说，这次的爬山，就是我们的告别。告别完以后，你就彻底把我给忘了。不是所有的事情都可以斗争的。王一梅，我就快要死了，我要你学着接受这件事情，明白吗？你能不能不要再讲大道理了？我根本就不想听。你当然可以说这些了，对不对？人死了什么都不用管，眼睛一闭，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活着的人呢？活着的人才是最难受的。你想过我的感受没有？你想过你自己的感受没有？你连骨灰都不肯留一把。我没想你的时候，我们在哪里？那你就别想我行吗？王一梅，我告诉你，这次的登山就是我们的告别。告别完以后，你就把我给忘了。你要学着接受这件事情，明白吗？
一样，肆意生长，追寻一束阳光。爱与理想，跟着风不断碰撞。世界浩大，也曾迷茫，不知前路方向。你像长夜星光，慢慢地将我点亮。平凡的、伟大的都是生活，你和我探索着，指着一盏灯火，对抗夜色不曾有退缩，也梦过，也痛过人生曲折，至少我知道我其实不重要的，只要你能记得我。平凡的、伟大的都是生活，你和我探索着，持着一盏灯火，对抗夜色不曾有退缩，也梦过，也痛过人生曲折，至少我知道我其实不重要的，只要你能记得我。
喂，展厅快布置好了。他把音乐交给我的时候说，想让你做第一个观众。野草一样肆意生长，追寻一束阳光。爱与理想跟着风不断碰撞。世界浩荡，也曾迷茫，不知前路方向。你像长夜星光，慢慢地将我点亮。平凡的、伟大的都是生活，你和我探索着，指着一盏灯火，对抗夜色，不曾有退缩。也梦过，也痛过，人生曲折，是笑我，是当我，其实不重要的，只要你能记得我。小初，死亡不过是一场告别。生命是世间万物通过一个躯体承载灵魂的过程，死亡只是交还这具躯体的时刻。我们不需要去一个特定的地方怀念它，心里有，就永远都有。像傅家明一样，妈妈也做出了捐献遗体的决定，希望你能理解，在我们告别的那天，满足我的愿望。小初，希望你回首半生时能像我一样，庆幸自己有过那些遍体鳞伤却酣畅淋漓的经历，而不是在安然无恙中度过一生。愿你也能找到佳明这样的人，一个能把整个世界带到你面前的人。小梅姐，我哥嘱咐我把这个给你。黄一梅，想来想去，该说的话，活着的时候都已经说过了。唯一能留给你的，只有我家祖传的沙茶面食谱了。原料：鱿鱼1只，大虾7只，沙茶酱50克，花生酱50克。
到了，小熊啊。妈妈，小熊，爸爸再见。热乎乎，胖嘟嘟，淘淘是只小兔兔，爱唱歌，爱跳舞，我们一起睡呼呼。七九，这个变奏怎么样？挺好，挺好。那一会儿就这么弹啊。我们来了，来了！哎呦，儿子，你下来。爷爷刚做完髋关节手术，你下来。没事儿。怎么那么不懂事儿？玩呢。刚才让你背《三字经》背下来了吗？你给我背一个。人之初，性本善。后边呢？行，没背下来是吧？走，没背来你还玩？不想走，你过来，不想走。接着背。哎呀，妈，你怎么又给我转钱啊？你们贷款换房子要还银行利息，我跟你爸的退休工资用不完啊，迟早都是孩子们的。真不用，我们有钱。我知道你有钱，但振华这2年不太顺，要养孩子啊，光靠你一个人怎么行呀？你不用担心，他现在公司正是转型呢，只是暂时的啊，我对他有信心。就你惯着他。谢谢妈。你干什么呢你？哎呦，怎么了？你姑还没回来呢，你就把蛋糕给霍霍了。哎呦，是不是饿了？啊，来，喝个有机奶啊，哎，可有营养了。
这次在社交平台上推广的效果不错呀。是这样啊。下半年呢，上海的当代艺术展也要进行宣传了，我觉得可以沿用这个模式。我正在物色新的营销媒体。上次合作的那家有什么问题吗？为什么要换掉啊？宣传力度非常好，就是手段有点不专业。你看，我们给了他们那么多物料，他们就用不到一半。理由是什么呢？没有爆点。他还想挖艺术家的一些私生活，总之就是做那些乱七八糟的噱头。不好意思啊，昨天晚上没睡好，失眠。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。手段本来就是见仁见智的事儿，能达到宣传效果，能盈利就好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做的是艺术品推广，重点应该放在艺术本身。如果靠那些绯闻和八卦做宣传的话，那和那些流量网红有什么区别呢？飞机晚点了，来晚了，不好意思。这次当代艺术展的宣传，我一定会严格把关。之后会发一份策划书给大家。那些大艺术家都点名要让他策展，我觉得呀，咱们就都听他的吧，好不好？我没意见。好啊，我相信一梅的判断，听他的。好，那如果这个话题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向下进行。从香港过来也没有给我们带点什么土特产。你们香港去的少啊，还用我带？您这混到亚太区副总裁了，怎么还要自己跑来跑去啊？这话说的，不是混，是做。人家个子长得高，所以坐的位置就高呗。对啊，就是因为我个子高，所以撑门面拉资源的事情都得我亲自出马。你今天特意飞过来的真正原因，是不是给他庆祝生日啊？礼物呢？礼物没有，请你吃饭行不行？今天不行，先欠着。他们在家给我准备了 surprise party， 我得回去假装 surprise 一下。好，生日快乐！谢谢，拜。路上小心。好。Tell me, are you holding back the way that I am? Tell me, 'cause I know everything is changing, it's a cycle. I always thought we go with the wind. We bend and never break or give in. But now I'm wondering if we broke it, if we could ever be repaired. 行了，别看了，人都没影了。北京车那么多，安全吗？都骑了6、7年了，还长在这个摩托车上呢。1年保养好几次，比自己检查身体还勤。哎，你们俩现在算什么关系啊？老朋友、合作伙伴，还是旧情人？你是不是贼心不死，还想来追人家？活着的人还能追得上吗？早就不想了。我现在觉得，我们就好像是一段被爱情升华过的友情，挺好的。你这话就骗鬼吧！你从法国总部调到亚太区来当这个副总裁，是不是就是为了离黄一梅近点？落叶归根，你不懂吧？懒得戳穿你。行了，我下班了。你走之前别忘了跟保安说把门锁一下。好，哎，约会去啊？还是那个油画画家？拜拜。慢点，小点声，小点声。哎呀，轻轻的，慢点，小心，小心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吓死我了！你
你们，搞得漂亮呢。你呀，你演啊！哎，小演的，是这么大人了，还没个正形。赶紧的！我要是不表现的惊讶一点，对得起你们的 surprise 吗？你看，这被他识破了。你这我们准备半天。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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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！许愿。哎呦！礼物来！啊，你还真不客气啊！生日快乐！谢谢嫂子。那妈给的。呀，谢谢妈，谢谢爸给的。你的呢？哥哥给的。哇，哥哥给的最大。看一眼，哎呀，这么大呀！拆开看看。哎呀，哎呦！限量版的头盔，戴上，戴上，戴上。帅，太帅了！帅！谢谢哥，好看，好看，太像飞行员。这不是我妹，我就娶她了。小苏的秘密说什么呢？身居福家城啊，春去夏犹青啊，好房子。好啊，朝南那间，给你啊。哪个？这个。这不主卧吗？对啊。我不跟你一块儿住，我不住。你都多大年纪了，心里没数啊？